女孩子一定要注意安全，尤其是最近发生的一些新闻，愤怒过后我们要冷静下来。但凡家里有女儿的，我相信做父母的不管是出门在外还是干什么，都希望她永远平平安安。所以今天我给大家分享了女性保命的15条法则，这个视频太重要了，滑到这个视频的女性朋友一定要果断地收藏起来。男人们，你们滑到了也一定要把这个视频转发给你的妻子或者女儿。第一，只要是出门的女性，在任何时候、任何情况下、任何地点，只要和陌生人接触的地方，都要往坏的地方去想，宁可错过也不要丢掉警惕之心。第二，不要凭直觉去轻信，尤其是陌生人的话，不要轻易和他进入密闭的空间，比如别人的房间和车里。第三，女性居住的区域一定要选择治安好的、探头多的、安保齐全的区域，不要因为贪图便宜而给自己带来安全隐患。第四，只要是新租的房子，房门房锁是必须要换掉，因为你不知道曾经的租客是谁，还有没有这个门的钥匙。墙外面的小纸条你也要把它清理一下，不然别人会以为这个房子是没有人住的。家里面的电器如果坏了，修电器一定要去找官方维修，不要轻易的相信在墙面上的宣传单以及小广告，因为你不知道这些纸张的背后是什么样的人。害人之心不可有，但防人之心不可无。第五，遇到身体强大的人向你求助，你一定要谨慎，最好是拒绝或者转而求助他人，别做自己掌控不了、能力之外的事，否则好心会给你带来灾难。第六，晚上尽量不要出门，出门也不要走偏路、人烟稀少的、黑灯瞎火的地方，尤其是不要戴着耳机出门，因为你听不到周围发生了什么事。第七，永远不要坐那些不靠谱的黑车，乘坐出租车、网约车的时候，你一定要当着司机的面拍下车牌号发给你的家人或者朋友，注意一定要让司机看到你这个动作。如果路不熟，你就先把导航打开，声音放大一点，让司机听见。第八，点外卖性别一定要写成某某先生，筷子至少要两双，外卖和快递让他们送到楼下，自己去取。如果经常点外卖，可以在家门口放一个大小刚好可以放外卖的小箱子，尤其是晚上点外卖，要让它放在家门口，你过一会儿再取。千万记住了，永远不要给陌生人开门。第九，出门旅游，你要装成本地人，尽量少开口，不要问路，穿着不要暴露，也不要轻易和陌生人搭讪。第十，如果你开车，一定要养成开车之前上厕所的习惯，下车一定要环顾一下四周，切记，安全才是第一。十一，不要贪小便宜，天上不会掉馅饼，掉下来的总是陷阱，贪念会要了你的命，切记，命真的比天重要。十二，外出就餐时不要吃陌生人给的水和食物，自己的食物永远不要离开自己的视线，离开视线的饮料和食物不要再吃也不要再喝。十三，长期单身居住，阳台经常挂些男人的衣物，门口放一双男人的拖鞋。十四，遇到有人追随或者危险，一定要喊救火而不是救命。十五，遇到坏人打劫，不要把包丢给坏人，而是要用力把它丢到远处，坏人去捡的时候你要赶紧跑。这些都是对女性来讲简单又实用的绝招，我相信满满正能量的你看到以后一定会点赞并且转发给更多的人，让他们看到，让更多女性朋友学会保护自己。